好，咱继续对8月10号开始读起吼。顶回是读到有一个船顶的司令官吼，因为兵船来过身去啊吼。好，继续咱看落吼。8月10日有北风好天。早起平底船Shagan 号为着要运货去互 Grow 号驶出港外，我直播敢若有问题，好送出去啊。沿岸快艇免路号以及对平湖转来用客船Nagasaki 号吼，长崎号入来商馆头前停泊，俄罗上帝。上述快艇免路号再来一张互上色商务员特劳纽斯的批，对迄张批知影讲，伊伫咧本国个4号吼，8月14啦吼，坐大船阿姆斯特丹号已经到平湖，也知影讲伫咧经过个7月4号7月14，该同阿姆斯特丹号的甲即个 Shagan 号已经驶离开巴达维亚的另外迄只船叫做瓦本 Vandelf 号已经航往日本。愿上帝带领伊平安到日本。也知影讲大船瓦森内尔号已经装好约价值3万毫吨的货物，准备好要停泊伫遐。去一寡流水账吼，流水账台语是安怎讲？我都不晓。自细汉无人甲你教，你都不晓。8月12日有4只用客船来到厝地吼，所以你看，咱台湾国语吼，含即个支那美国语，迄资源差偌济吼。你自细汉你可能不管是各种的即种书面的任何印刷品，你拢学着，随时会当学着新的词，或者是你袂晓的词吼。其实我伫咧佚佗以前，我是袂晓讲华语的吼，但是学华语是足紧的吼，学校教搁其他，不管是媒体还是讲你，就算伫路的捡伫一张报纸，迄嘛是绝对写华语吼。当然，迄当无迄个注音是袂晓读啦吼。所以流水账这3个字，当然自细汉就会晓。但是你问我即马台语安怎讲，我嘛讲袂出来吼。对应的台语的词啦吼，这差别足大吼。好，咱搁转来日志遮讲吼。8月12号有4只用客船抵达厝地，这就是3只对平湖来，1只对烈士来吼。再来，因载是载一寡鼎啊，甲汉字过来。台湾阁需要恁载汉字来，所以迄当阵真正台湾可能伫咧即当阵荷兰人来遮162411年，伫遮阁无啥咧做做农事啦吼，无啥咧种作。无用对快艇免运号来落货，并且为着迄只快艇来装运其他货物。也为着边底船 Shagan 号来装货物，以便来开动 Grow 号由长官阁下亲自来率领要出航前往平湖，以便互停泊伫遐的几只船会当尽量较紧将即寡货物来运送去日本。Grow 号伫咧今仔日下晡趁着东北风来出航，愿万能的上帝带领伊准时平安到遐，应该是到平湖啦吼。8月13，长官阁下坐快艇免路号出港，另外有2只用客船满载着死出港，真紧就去转到 Shagan 号吼，就是
将去船顶的即个满载的丝，再去装伫个即个沙根号大船顶头吼，并且该动该船出航前往平湖。伫个暗时啊，差不多几点钟的时阵，时间无写吼。有时啊，伊咧写这日志是毋知是漏交去，袂记咧写还是安怎？超工佫留空白伫遐吼。潮流过去了，就算海流啦，过去了后，来到南边的岛的南边停泊，哪安尼写？南边的岛的南边停泊吼。什么岛呢？南边的岛就是即马平湖的七味岛，还是吼？小林白者，我嘛毋知平湖七味岛伫倒位。平湖七味岛。无 copy 着。平湖七味岛吼。七味是一粒孤岛啦吼。伫咧望安岛的搁较南边吼，所以离平湖本岛，离平湖岛已经足远啊，差不多算公里啦吼，差不多40公里可能有吼。好，咱转来读日志。我心内拄则点钟时阵，我一直咧想讲，各位毋知是毋是替台湾足烦恼吼？我毋知即马立法院迄边情形安怎，因为我无咧看台湾电视啊，所以我无介清楚。烦恼毋免啊，但是关心爱吼。可能即马每一项事件拢有可能是台湾一个改变转变的一个关键的时间点，所以大家较注意安尼。但是，应该毋免绝望啦吼，嘛毋免感觉就无愿望安尼吼，无到即种程度啦吼，绝对要对前途充满愿望，这是一定爱吼。咱礼拜时较方便开工节啦吼，再来开工节组队吼。礼拜时暗时啊会9点吼，我台湾9点，我遮礼拜早起吼。好，咱转来读日志。8月14日，天光的时起定北方，阮尽力设法对迄个岩礁的岛，即个岩石吼，我记是读做岩，阮两个音啦吼，咱查者吼。监理店伫倒位啊？一读岩吼，一读盐吼。岭南，哎哟，迄个台湾有一个龙岩，啥物我都袂记啊。龙岩是啥？你做迄个，迄个啥？蒙仔埔的啦，无远的是无？是叫龙岩吼。即伫咧迄个西南海边的地号名叫做岭南，我今仔日知即个头个南 ，OK 好。即个做啥物岩礁啦吼，读做岩还是盐吼？咱来看例句着。
深深危险吼，山岩就是山岩啦吼，山岩啦吼，岭南毋是即个龙岩吗？啊，所以龙岩是岭南是另外即个。歹势我毋知要安怎甲恁讲，你若用听可能听袂出来。菱是菱角迄个菱，毋是菱角，菱形迄个菱，南是森林迄个林吼，岭南。伊例句安尼汉字安尼写，但是监理店应该有汉字吼，会当直接看。无，监理店无汉字，监理店是例句规则拢是白话字吼。有啥我试原册扫描无物件。所以你看伊的例句拢是写白话字，所以你看袂出即个岭南是到底是咧讲啥吼。真有可能就是会对即个龙岩啦，岭南。所以我认为这可能汉字写毋对吼。谄岩，另外读做岩是。深深，所以你看意思相款嘛，一个岩一个岩，啊，深深危险山岩吼，所以应该是一个读字音，一个是白话音啦吼。岩应该是读字音，岩是白话音啦。一般白话音离即个咱即个华语的音会较远啦，因为白话音是台语的台语的讲法吼，差别就较大。啊，读字音就较。全世界拢差不多足接近的吼，我讲全世界就是其他汉字国家啦吼，所以岩可能就是读字音，啊岩是白话音吼。咱咧继续看例句，伊嘛是岭南，另外谄岩，有溃力，大悬，拢是岩吼，石窟嘛是岩。悬崖的山，就是非常高的坡啦吼，非常陡的坡叫做悬崖的山吼。山是足夹即种吼，石坑。好，这是岩甲岩啦。即字学遮久是要创？即字不遮重要吼，但是记起来吼。咱转来日志遮吼。阮尽力设法对迄个岩礁的岛，就是拄则讲是七米岛嘛。无，即只是另外一个岛哈。即条是平湖的西斯平斯吼。咱地图个伫个吼，看嘛，西斯，西斯是对一粒啊？灰斯。我这电脑遮尔慢，西斯是即粒啦，这是另外一粒岛吼，因为伊用线围连起来，有写袂记。这只应该是看海大桥吼，下过海即个大桥，着平湖即个看海大桥所接的西边即个西斯啦吼。讲8月14天光时阵起定有北风，阮尽力设法对迄个岩礁的岛所以有机会你去看吼，西斯应该就是石头仔岛吼，含南边的岛中间。逆风北上，就正风上北啦吼。含南边的岛中间，就是对西斯甲南边的岛就是马经啦吼。毋知是风过还是即只吼，还是平湖天马经遮正风上北吼，要航往平湖岛。要到的时阵，海水退潮吼，
阮伫个西平的岛和海贼岛中间，水深偌侪深的所在落定吼，拍定啦吼。西平的岛讲是花树吼，花树甲海贼岛是八大岛，即嘛叫做八大岛吼。所以，汉字世界和即个西洋世界是无共的吼，名拢无共。西边的岛讲拄则讲是西树嘛吼，毋是花树嘛吼，花树是对一个？花树一粒嘛吼。花树甲八大岛毋知对一粒吼，只好搁用再。歹势咯，我无介熟啊吼，电脑搁慢。我咧八大岛是对一粒安尼？出现一堆，还是根本就无即个所在。哦，咱婆婆药的大概我知啦，嘿。那个望安岛。就是望安嘛吼。哦，八大岛就是望安就对啦吼。因为看起来嘛是，这中间就是两粒岛中间就是敢若即粒望安岛和花树嘛，啊无就是即粒岛嘛，即个会对即个讲即个鸟树的款，嘿啊，哦毋是鸟树，即粒较大粒的，毋知叫啥树，草树啦吼，顶头花会对草。古清着有有查着啊，伊古清着确实就是八糟岛。八大岛吼。八大岛对。望安是古早名叫做八大岛啦吼。日志是安尼写讲，海水退流了后，阮伫咧西边就是花树和望安岛中间水深超几深的所在拍定，以免被退潮所拖动。要暗的时阵起定，要搁正风上北，但是发现被塞了伤西边，所以又搁拍定。所以你看伊拄则搁伫西苏遮，啊讲要上北，结果愈驶愈南边啦吼，风势搁愈驶愈南边吼。好，继续看。但是我较早印象中讲，恁较因咧驶这芳船的吼，虽然正风嘛是有法度驶，就是正风行，伊个芳的迄个势毋知安怎用的吼，互伊食着风了后会法度通正风驶安尼。我毋知啦，我袂晓，我是听讲。8月15，天光的时阵，游园头北方，阮起定要继续前往平湖岛吼。伫咧中昼，约要到中昼的时阵，来到迄个小岛岛。小岛岛是啥物所在呢？虎井树吼，伫咧马公园的头前，虎井树。伊讲小岛岛应该是指今仔日的汤盘吼，有一个叫做汤盘岛吼，因为即马虎井树迄当阵荷兰人称做大岛岛吼，大桌子吼，大岛岛。啊，小岛岛应该是汤盘，但是毋知有啥物佫讲是虎井树吼，就是家己注解佫注项。好，汤盘是这嘛吼，这是大岛岛啊。伊讲虎井树伫遮吼，但是伊讲应该是小岛岛是汤盘啊。虎井树是大岛才对，虎井树即粒岛较大嘛吼，汤盘树较细粒吼。好，咱转来日志遮，要到中昼的时阵来到小岛岛的小可北边的所在来拍定停泊。迄当阵顶管国下
就坐一只小艇去平岛平常靠岸的所在，伫咧下晡来到阿姆斯特丹河遐来上船。伊阁下上船了后，随调集各船议员开会，决议第一大船阿姆斯特丹号爱尽量较紧来落号，并且尽量搁再装号，尽量较紧搁再装号，以便讲会当真紧来开动瓦森格号和古罗号吼，或者是小搁较停了后，会当出航前往日本吼。伫咧装号等等准备工作做完成了后，会当出航前往日本。共款 ，Shagan 号因为伊的大桅杆伤重，而且迄只船遭有着暴风有可能会去互拍碎，所以决定要留伫咧即个所在平湖遮啦吼。若是伫咧上述各船出航以后，还阁有货物存落来，要运往日本的，安尼就要派免运号载去日本。并且决议讲，迄只大部分载着粗货，价值差不多3万豪吨的瓦森纳号，要落一半的货物转装到古罗号顶头，而甲古罗号顶头的较幼的货物分一半转装到瓦森纳号顶头，为着要互公司珍贵的资金。伫咧像日本安尼危险的即个航道上，会当用上安全的方法来载去日本，莫完全交即只船来载去，就是分散风险啦吼。一寡幼号分去互另外一只船吼。今仔日好天，8月16、17、18，浪2天过吼。逐工无用伫为阿姆斯特丹号和瓦森纳号甲古罗号各船装号要送日本嘛吼。伫咧甲阿姆斯特丹号顶头的为着台湾所载来货物甲落来了后，该转装去 Shagan 号、阿免运号以及 Texas 号顶头，转装去这3只船顶头吼。这3只船毋是要去日本的吼，是要去台湾的。大船瓦森纳号所载货物价值真低啦吼。瓦森纳大部分是落坡、糖甲粗肥吼，所以伫因看这粗俗物啊吼，粗俗物落坡、糖甲粗肥啊，所以将即寡货物的一半甲落来，分装到其他的船顶。来换装油物吼，啥物叫油物？丝、布料甲其他货物其他无讲啦吼，就丝甲布料吼。今仔日已经安尼含古罗号拢已经装满货物，因暗张国阁下甲迄寡要写互议长的批示，早来到船顶。议长是啥物人？我看觅。荷兰文本来是写做张国阁下甲对议长写来的批示带来到船顶，应该是并误啦，写毋对啦吼。议长是伊讲是公司派去驻在日本的议长库库巴克吼，所以无可能是议长写来吼，应该是因写要互议长的批啦吼。含这2只船来识别吼，就张国阁下上船去含这2只船识别吼。会记号要去日本的船啊吼，阿姆斯特丹、瓦森纳甲古罗吼，以便命令迄2只船伫咧沿岸看到若是海流适当的时阵吼，会当出航踏上航程。阿姆斯特丹号也未装载好，但是会当所以是另外2只吼，瓦森纳甲古罗号，但是会当伫咧明仔载就会当装满装好物吼，装满。即几工好天，大部分时间透南风。时间是9:57。8月19日，大船瓦森纳号和古罗号还未出航，天光以后无偌久，古罗号就用旁启停，但是因为阵风佮逆流我就毋知是
要安怎讲吼？就伫个即个渔夫湾啊落定啦吼，伫渔夫湾拍定，渔夫湾伫个渔王岛的东边，啊，渔王岛就是平湖岛啊，吼，我之前讲 Pescadores 就是渔王岛嘛，吼，就是迄当阵外国人对平湖称呼吼。所以伊因为季风无法度出航，所以佫伫咧平湖湾遮拍定。瓦森两号因为伊的定游袂起来吼，所以伫遐停到下晡。迄当阵因为阿姆斯特丹号嘛已经甲货物拢装好啊吼，所以准备好要出航，所以伫咧张国所以安怎？咱挂号内底先甲读读个吼。伫咧中国国下，甲所有代志拢适当来安排好了后，并且命令要单独留落来体恤号的船长爱小心注意。以后，就是中国国下甲即个代志发落了后，就是阿姆斯特丹号、瓦森两号、缅甸号和沙根号拢用旁启停。迄只停泊伫咧渔夫湾的 Grove 号也再度用旁启停，要伫咧阴暗开动瓦森两号航往日本。这看即壮观的吼，遮尔侪只船啊，用旁启停吼。我毋知你捌看过迄个时代迄大篷船无吼？现场看啦吼。真是足水足好看，迄篷足侪吼。啊，篷若食风食甲甜的迄种，哇，看起来足水。阿姆斯特丹号伫个因为送货单还未写好吼，即种代志，阮着必须陪伫个伊伫个渔王岛西角的西边停泊到明仔早起，来避免潮流。即项送货单还未写好有啥物关系？8月20，透早一切拢准备好了后，中国国下换做快艇免如号，以便返航台湾。所以这算大代志吼，遮尔侪只船啊，装好要前往日本吼，所以中国国下吼专工一逝路来到平湖遮来发落吼，并且命令阿姆斯特丹号出航。迄只船伫咧天光了后，差不多1点钟出航。愿万能的上帝带领这3只装载总共差不多75万毫吨的大宗货物的船，就是会当准时平安来去到日本。伊讲这75万是安怎算的呢？阿姆斯特丹号43万毫吨哦，古罗号15万，威森两号18万哦，18万毫吨。所以上大只是阿姆斯特丹号吼，可能啦吼，因为毋是大只，就有通载较简单吼，因为你载油面有诶，虽然一滴啊吼足贵吼。较早定讲一个迄晶圆片吼，迄个 IC 诶，一道差不多一个手掌遮尔大尔，圆圆啊。一只车的价值安尼，20几年前啦，即嘛我毋知吼，即嘛可能较贵，因为愈做愈细嘛。互公司因此伫个岛期内会当直享所期待的即个果实吼，就是祈祷啦吼。早暗该动其他船只出航会。边底船沙根号吼，无去注意到路经处地大潮大迄个海流啦吼，所以被迄个海流
杀到平湖的真北边去，平底船啊杀更好啦吼，无法度知影伊伫倒位啊吼，毋知走到倒去吼。伊写一个 pass 是啥物意思 ？pass 意思是 neat， 就是讲袂当的意思吼，无法度就是无法度嘛吼，无法度为虾米特别伫遮个甲即个原文写出来？无法度知影伊伫倒位，无法度知影讲即只写更号到底是留去倒位啊？因此长官来决定啊，写更号是写更号是要去台湾的啦吼。毋是要去日本的吼，但是我有会记得要去日本的有即只写更号啊。好啦，无重要吼，无注意着讲，等下，读到倒去，无法度知影伊伫倒位，因此长官决定为着要较早转去台湾，所以就无爱听候即只写更号啊吼。随着起定伫咧暗暝仔停泊的迄个渔翁岛西角西下面来趁着西南西风来西进前吼，但是因为季风搁逆流吼，等下好查一下逆流，看第二遍啊，是要安怎讲啊？我有打出来。安尼，你袂晓念晓？歹势啦，歹势，甲你闹开。逆流。念不好，你念。箭流，嘛，就是季风的意思嘛，就是箭流嘛。渡流 against the stream 吼，逆流逆流，吼，倒头流吼，看你要选对一种，我就直接读箭流啦吼，直接含季风差不多相款读法吼。迄个是逆流，那个贝尔伊的音逆流。逆流吼，歹势，逆流嘛，就是逆流吼，逆流，就是空主背读法啦吼。因为季风又搁逆流箭流吼，所以必须爱伫咧所以必须爱伫咧平湖岛就是渔翁岛的西角来趴定，一直到差不多中昼，迄当阵风完全对西边直吹。荷兰文原本是写做风完全往西边吹吼，应该是笔误啦吼。因为当时要对平湖转来台湾，无可能是利用西边去透对西边的风，就是东风嘛，无可能吼。迄当阵风完全对西边直吹，对啊，伊就是袂当转来，毋知讲方向是完全毋对的。好啦，咱阁继续看吼。所以，佫再度用旁起定吼，趁微风渐进，暗时啊，驶经过海贼岛，佫会叫海贼岛、八大岛啦、万安岛啦吼。所以以后你着会记吼，去万安岛，你想古早名八大咧，外国人叫即个所在海贼岛吼。伫暗暝啊，差不多。半暝12点的时阵，伫咧海贼岛的即个东北，差不多1海里半的所在停泊，就是因要转台湾的船啊，颠倒伫叫风吹到东岛西外吼，无法度转去。今仔日大部分的时间透西风，阴暗有轻微的西南风。8月21，早起时天光以前，利用早特调，趁着轻快的西风，用旁启停。咱讲西风是讲对西边吹过来的风嘛吼，所以会当转台湾，东边驶吼。因好透早。西风吼，经用旁启停，天光了后，差不多1-2点钟，会看到一只洋客船往阮即边驶过来。伫咧差不多中昼的时阵来到阮边啊，迄是公司的翻译员坎面的洋客船。顶我阁下
就移刷去迄只船吼。下晡2、3点钟看到海上有一只船，佫阮过来，因此中华国下为着要去招呼伊，就命令伊迄边驶去。来到迄只船边仔，看到迄只船就是变做迄船SWAN号，是对尖逼是毋是进前的尖巴？载护照甲其他的货物来，尖巴就是咧越南的外岛吼，载其他货物来，总计带是偌济号吨无写吼。上述大船伫个迄以后偌久，就伫个平常的岸边停泊。中华国下坐上述的洋客船，约伫个入夜进前1点钟平安来到即个城堡的头前。城堡是倒一个城堡啊？无讲。俄罗上帝来看到迄边一切拢处理了真好，这应该是城堡是讲热兰遮城啦吼，我咧摇。迄只日本的新仔人基哥的洋客船，今仔日嘛已经平安对巴达维亚经过江南来到此地报还。应该是讲对巴达维亚经过江南来到台湾啊啦吼，基哥的洋客船。诚心的洋客船伫片湖落一寡货物了后，昨嘛来到台湾。再来差不多偌济担的青丝甲一批布料。上述船主基哥报告讲，伊去江南的时，捌去过国王的宫殿，歹势，宫殿，但是因为无望伊陛下条件吼，就是伊有去过国王的宫殿，但是国王陛下无甲接见，无甲条件吼，只敢若对因的海防司令后壁拢挂有得到答复讲，若是派荷兰船载戴克先生或者是其他人去遐，国王就会考虑看要安怎处理吼。伫迄以前拢决定袂规行啥拢无讲，咱就看头前即个有一个长的即个寡妇讲。就是基哥根据总督阁下的书信甲命令，要求规行上述国王陛下对遭难的快艇 Glutenbrook 号所提走的钱的迄个人，这是写甲落长是咧写啥？基哥根据总督阁下的书信命令，要求即个国王甲迄个人归营因啦吼。迄个人啥物人？就是甲因即只发生船难的即个 Gluten 号即只船顶的钱，互即个人摕走吼。得到答复是讲，若是派荷兰船载戴克先生或者是其他人去遐，国王就会考虑吼。看要安怎处理，但是伫迄进前绝对袂行啦吼，即个人袂行互恁。基哥强烈感觉到讲，只有派戴克先生去才会当摕到，甲迄寡钱摕倒来。而且因为已经有几若摆我方派遣 Gomersbach 甲 Hendrik Bolt 以及其他人为此去过该国王的宫殿，恳切亲善的来伊国王陛下甲其他大官来请求过，但是拢无法度达成目的吼。互伊搁较安尼来吹想讲，因此伊确信，若无戴克先生出面，即寡钱是应该摕袂转来吼。国王陛下对总督阁下的书信，伫个戴克先生或者是其他荷兰船只前往以前未回批啦吼。即个国王是你讲越南迄边的国王，毋知江南
江南是啥物所在？咱一直拢无知江南是啥物所在。我看者江南是啥物所在？读即随便啊吼，江南即个所在。这个越南，就是越南，就是越南嘛吼。OK。所以我进前拢想讲是哪某一个所在，结果毋是，是讲江南就是越南吼。越南一个省，有一个省，一个所在。迄个省是啥？惠安哦。看袂出来吼，看是有惠安市啦吼。好，江南吼，就是迄伫越南的差不多中部啦，中较南一丝啦，中啦，差不多中部啦吼。占巴岛是伫倒位啊？占巴岛应该拄好伫外口即粒岛迄款。占坡岛吼，咱之前拢读做占巴，就是安尼好。好，安尼这是讲迄个越南的国王啦吼。好，继续看咧，822，江南。读遮侪遍啊，读到即嘛才知影是越南。822，快艇免如何对平湖来到即个港口的头前停泊。免如何 ，OK， 免如何是转来台湾的吼，无去日本。下晡快艇免费乘客也对巴达维亚来到即个港口来停泊。对迄只船的船长以及指挥官的内批知影讲，同齐对巴达维亚出航前来的大船叫做 Garges 号、Northrop 号和便队船 Rarop 号，伫咧本国月20号已经和即只快艇分开分手前往平湖，因去平湖啦。即只免费省是直接来台湾吼。再有所要求的400个士兵，愿万能的上帝带领伊平安抵达平湖遐。要求400个兵仔，毋知要创啥吼。825。23日是25，大部分时间是变化无常的天气。港岛的水影非常的大啦吼，因此停泊伫港外的船只拢无法度入港。即几工有4只洋客船对西那来到遮，来到台湾，大部分拢是载粗的灰仔甲糖。要暗仔便队船Shagan号对平湖来到此地。Shagan号无去日本哦。快艇达曼号嘛对暹罗来到台湾，再来1000担的树木，300担的盐铅啦吼盐，200担的坎保迪亚豆仔，220担的槟榔啊，着对外面进口。无一定是要进口台湾啦，可能我看嘛，因是对便队船快艇达曼号是对泰国来的对啊，对槟榔对泰国进的吼。15 Laston 的米，10担的沉香木甲差不多200罐油，泰国来的吼。826。西方快艇免如号和免费乘客来到港岛的头前，但是因为无风，无法度入港。风伤透啊，无法度入港；无风嘛，无法度入港吼。因暗开始落大雨，前几工无用伫对诚心的洋客船来收买货物。827。游玩是西方派一只洋客船出航，带批去平湖，互指挥官。
命令伊甲总督阁下要派往日本的边队船 Rarob 号，因为季节风就要过去了，爱尽量较紧派去日本。今仔日嘛决定讲要甲快艇免费升号落号以后，尽量较紧阁装好。伫咧本季最后一只船派往日本去，8个28。10点18分，8个28为着快艇免费升号装好好天29。早起上述快艇已经准备好，就伫咧上午驶出港外，并且用旁启程。所在号总价值差不多是8万号吨。原上帝带领伊快速平安抵达目的地。目的地是倒位啊？平湖吗？边队船 Shagan 号和快艇达曼号入港。昨昏迄只公司的用客船嘛满载对斯万号转装的护照来入港。8月30。无特别的事，北风好天，还看会到快艇免费升号伫咧海上。8月31日。啉遮水。8月31日，南方边队船斯万号入港，下晡开始透真强的迄个风，并且落雨。今仔日长官普特曼斯阁下和议会决议，阮要命令指挥官用做军要来处地船只运300个士兵来遮。所以，迄进前迄400个士兵其实是要来运来台湾啦吼，应该是要去拍毛大陆下嘛吼。进前讲迄个报完收即代志吼。伊即个指挥官伊本9月27号捌来批请求，互迄寡士兵会当咧平湖登陆旗山，但是因为几个原因，为着要避免先仔大官会受气吼，要依附无益，认为讲袂当答应即个请求，并且决议讲以后要用肉甲肥肉来替代食物代金啦吼，发放互士兵，就是直接分食互你啦吼，无发钱。也决议讲要甲对祖国有用的糖、肥甲其他粗货，尽量较紧来装去。Shagan 号和免费号运往平湖，伫咧平湖转交互 Gajas 和 Tessa 号。这两只船被认为是本季第一支派往巴达维亚上适当的第一只派往巴达维亚上适当的船只吼。两只哪会讲第一只吼？第一批啦吼。好，9个。阁剩9分钟吼，咱看会当读偌济。无特别事，南方强烈南风，热带着雨。9月初3，继续有暴风雨的天气，南风。初4。继续毋是，今仔早起有4只容客船出航，3只前往历史，1只带批前往平湖，互指挥官。今仔日嘛有1只容客船对新仔载糖来到台湾，报告讲，伫咧7月初3、初4，就是阮的顺益船队瓦森格号、Grow 号和 Texas 号航离台湾以后无偌久，有3只大船对南海平安来到马尼拉。即寡大船通常是袂当要7月中或者是7月底以前来到遐。又搁讲，是啥讲诶？
这是这荷兰人讲，荷兰总督。迄个岛通常是袂当要7月中或者7月底来到台湾。如果讲海贼交含一寡士绅拢同意了后，才来厦门城来住伫厦门城内。而老乡的兄弟犹阁盘跍伫个北边。如果讲上述老乡的兄弟迄边犹阁有5、6个荷兰人阁活着。今仔日有好天气。我已经读到我咧读啥？歹势，爱困。9月，安那？咱阁读2分钟，等下看一下笔记吼。我看卖笔记偌济。21条吼。9月5号、6号、7号，好天。即几天有7只容客船出航前龙行啊，其中4只载有盐、胡椒甲树木，其余的船只是载碲床木。碲床木就是空船啦，意思就空船嘛。但是你袂当空船是太危险的吼，冰船风险较大的船会冰去，所以碲遮物件较沉较载啦吼。即几天透西风，9月初8。东南风下根号出航，到航道头前的时阵，因为海流已经小可退落，必须伫遐来趴定。今仔日有2只容客船载盐甲米对新仔来，还佫有1只对偏湖带指挥官数日期是本个月5日，初5，本个月初5，第9月初5吼，会批来到遮，来到台湾。好，看一下9月初9。斯瓦根号含缅鲁号拢已经载满好，伫个今仔早起驶出港道，伫个下晡遵照中国月31号的决议，启程前往偏湖。愿万能的上帝带领因平安快速来到遐。今仔日接心的容客船载白糖来到台湾，正是本个月4号所听到的消息。这是什么消息吼？好，既然咱袂记得无重要。好，10点25分，咱来看一下笔记吼，看有啥。这大家所做吼，也是把笔所写吼，咱来看一下。田永彦嘛写得多。河豚甲李尔有啥物侦查呢？毋知呢，可能爱去问一下 ChatGPT 看问会着袂吼。我无特别去问啦吼。河豚应该是荷兰的钱啦吼，李尔应该是西班牙人的钱啊，我哩摇啦吼。摇。是吼，所以摇着吼。好，流水线吼，流水是流水账，流水线就是空珠杯啦吼。七米乡的居民讨海为主，每发生海难就会加几啊寡妇，所以捌称作寡妇岛、七米岛吼。是偏湖列岛内底上南边的上大的孤岛，原名是大苏南苏，或者是南天岛吼。七米啦吼。心肝艰苦，读到袂使歹去，做伙唱歌跳舞吼，是啦，我想着我妈有咧讲啥。遮有芭比回应田中兄所查到的资料，讲无论是是芭比所查到资料吼，无论是越南遮啥日期，或者是荷兰时代，所以你讲即个李尔甲河豚的即个是差伫倒位吼？日志讲的西边的岛是灰树偏湖群岛的火山岩吼，地质拢是属伫玄武岩吼。敢若独独一个例外，就是灰树吼，伊的是就是石头的即个成分无共啦吼，是氨酸岩。氨酸岩是火山喷发的迄个岩浆快速冷落来了后所形成的即个岩石吼。
因为较黏，流动的速度较慢，大部分是拢伫咧火山口附近吼，因为较黏，无法度流出去嘛吼。伫火山口附近，足多即个水钻吼，含玄武岩形成的即个风山地形无共，就是方山地形应该就是那个统盘玉吼，统盘玉嘛。你若捌看过相片就知影，伊是那敢若一只岛，一个大即个岛啊安尼啦吼。或者是你讲一个大卡的即个箱啊安尼啦吼。大约形成是咧6500万年前，是偏向上古早上西边的岛屿，花树伫咧望安的西北。岛上有百外种的原生食物，称做花树。目前敢若百外人住伫遐，因为是乌条甲青条交汇所在，所以鱼诚多吼。居民是以渔业为生，或者花树啦吼。遐有花树的灯塔，礁树。在地人叫做礁溪，这是马文补充的。你是讲的海盗岛吼，就是北大岛、望安岛、望安岛吼。所以即个嘛读湾啦吼，我嘛毋知，今仔才学着吼。望安岛、北大岛遐是望安岛，是平湖群岛第五粒大岛吼。行政上属伫平湖县望安乡，含平湖本岛距离8海里，面积是6平方公里吼。岛屿第四平塔，上悬海拔悬度54公尺，附近有40粒大小的岛屿。望安。望安今仔才学着吼。汤盘就是天乡兄写汤盘，就是盘沿悬起来像桶仔的盘，或者是托盘吼，就是餐厅服务生用来会当堆足侪碗盘的托盘吼。汤盘古早面，汤盘酥吼。另外，对来讲箭楼逆流这吼，水星逆行，水星倒头行，箭风。芭比写这台语讲天文，水逆害我衰是真的吗？这我毋知影，恁家己看。天乡兄讲免费生活是无费生活啦吼。一定爱甲讲遮歹听。好 ，OK。好，10:31。若无啥物代志，咱来关房咯。感谢各位吼。好，多谢拜。明仔载，明仔载搁继续读吼。明仔载，对，明仔载赶快时间9点半。有时我拢一时拢袂记得今仔日拜几好。明仔载咱再会吼。好，关房。好，多谢。